有一位提克巴大师，他是修菩提心为主修的这样一个大师，他也曾经说过，他说只要是能令我们升起烦恼的境，不管是他是仇人还是亲友，如果修行者能把它视为善知识的话，那么这个修行者无论在哪个地方都会是快乐的。这显示了一个境界上发生什么，我们的内心不一定是跟着境界那样去搅扰，就是赞美你就快乐，不赞美你就忧恼，完全显示的心没有什么自主力，是境界的奴隶。那么我们努力修行，就是要心摆脱对境界的这种执着和牵缠，然后心有自己的志向，心有自己的方向。所以呢，无论是亲人还是仇人，如果说我们都能够把它当作善知识来努力的修行的话，实际上我们又怎能失去内心的平静和宽阔和慈悲和宽恕，很多美好的那些品德呢？我们日益的加强这些，我们就会成为一个快乐无忧的人。无论我们身处逆境和顺境，我们都会收获很多快乐，因为快乐的源泉就在于说，我们用慈悲心对待别人，我们要努力的修行，爱他生子，把友情放在心上，像尊贵的宾客那样去恭敬他，甚至对于伤害我们的人来说，我们也视为是修行的助板，然后好的在内心上修心，然后在内心深处生出对他真实的感心。因为如果没有他事先这样的伤害，我们岂有机会修习忍辱呢？